大家好，我是宇哥，宇哥出品必是精品。今天宇哥介绍一部很烧脑的悬疑片《空白的人》。这天清晨，女主小玲被闹钟叫醒，习惯性的用手去摸，床头柜上没有，这闹钟咋跑客厅的桌上去了？昨天没放那儿呀。算了，不纠结了，拿回来吧。怎么放衣服的抽屉也乱糟糟的呀？收拾好之后想开窗，却发现打不开，门锁也坏了。莫非患了间歇性失忆症？在酒吧和同事们说了此事，阿香已经听女主说过很多次类似的情形了，觉得她肯定是工作压力太大造成的。但女主认为肯定有人趁自己睡着后进过屋。这时店长小哥递来一杯特调的鸡尾酒，女主津津有味地喝着。阿香接了一个电话，说公司有事找她，离开了。旁边的男同事兼男友帅帅面色阴沉地将火柴盒放到桌上，说有重要的事要对女主讲。这时画面一黑，再次睁眼时又被闹钟吵醒，依然和之前一样，闹钟被换了地方。桌上有2个酒杯，莫非男友来过了？想打电话却发现电话线断了，用手机拨他的电话一直是留言。这时突然看到包包里有某诊所开的精神病药物，还发现了一盒香烟，自己明明不吸烟呐，烟灰缸里还有沾着口红的烟头。傍晚在阿香的陪同下把家里的门锁换了。阿香说这烟头上的口红颜色和你用的一样啊。女主说可我不抽烟呐，昨天男友明明说有重要的事情要和我讲，可他说了什么我却一点都不记得了，连后来怎么回的家，做过什么事儿都没印象了。这时画面一黑，又到了次日清晨，闹钟依然在客厅的桌上响着，自己和男友合影的相框玻璃居然碎成渣了。女主一惊，门再次被反锁了，脚怎么这么疼啊，还流血了。原来刚刚踩到了地上的一堆玻璃碴，玻璃碴是从镜子上掉下来的，到底发生什么了？女主还真是有主意，去市场买了一个摄像头，把它接在录像机上，想看看在自己睡着时家里到底发生了什么。次日清晨，闹钟还是没在床头柜。女主来到客厅把它关上后，被旁边的情景惊呆了，录像带里的袋子不知道被谁全部掏了出来，根本没法用了。女主望着电视中的自己，不，这不是我干的。次日画面又黑了，闹钟又响了，女主又蒙圈了。关上烦人的闹钟后，看到自己的书包咋跑门口去了，啪，从里边掉出一个东西，拾起一看是那盒男友曾经用过的火柴，怎么有血迹？莫非男友是自己杀死的？女主简直要崩溃了。这个 Loop 商标的火柴盒就是之前那间酒吧的。阿香告诉他酒吧的店长被杀了，目前凶手还没被抓到，只知道凶手是20来岁的女子。女主感觉一阵天旋地转，不是我干的。然后画面又是一黑。清晨，女主再次被闹钟叫醒，这次竟然发现手心还有衣服上满是血迹。来到洗手间冲洗了一会儿后，发现地上有把带血的利刃。女主再次被吓得不知所措。这时电视中播放着新闻，今天凌晨某地区发生了杀人事件，一家精神病诊所的医生遇害。据妻子说，深夜突然来了病人，医生到1楼看病而后遇害身亡。女主翻出之前那点药片一看，上边的地址就是那家诊所。女主已经处在崩溃边缘了，男友的电话仍然拨不通，无助的女主只好叫来同事阿香陪自己。阿香待了一会儿后想走，被女主强行留下了。这天深夜闹钟没响，但是女主醒了，喊阿香的名字却没人应答。她战战兢兢地来到洗手间，赫然发现阿香倒在浴室中，赶紧跑过去呼唤她。阿香，阿香！阿香醒了，瞪大双眼，一脸惊恐地看着女主，口中不停喊着杀人凶手，杀人凶手，然后连滚带爬地躲闪她，最后一把将女主推到地上逃开了。女主也吓呆了，口中自言自语道不是我，不是我。最后眼前一黑，这次女主没醒，阿香帮她轻轻拭去眼角的泪水。原来她在女主换锁的时候偷偷拿了一把钥匙，当她看到酒吧店长遇害的新闻后，深夜溜进女主家，将火柴盒撒上红色染料放到女主的书包里。医生遇害那天，他如法炮制，再次利用事故当引线，来到女主家放了那把带血的刀，将血洒在女主身上，目的就是为了击垮女主的心理防线。至于他这么干的原因呢，主要是因为他也喜欢女主的男友帅帅，他们仨都在同一家包车上班，没想到女主中途截胡，所以他才干了这些缺德事儿来报复。正当阿香得意忘形的想离开时，后边的女主突然站了起来。阿香一愣，小玲你醒了。女主听后乐了，小玲，那孩子已经没有了，刚才你不是亲手把他给毁了吗？托你的福，我总算找回了自己。
原来之前女主的男友想和她说的重要的事儿是，觉得她病了，酒吧老板给她介绍了一个医生。女主觉得这些人都想把自己的黑色人格给消除掉，于是黑色人格的女主先回到酒吧将店长刺死，之后又来到诊所，抽出尖刀捅死了医生。女主若无其事地叙述着。阿香怎么也没想到这些人竟然真是女主杀的，有点不敢相信。女主的黑色人格继续说，原来她的男友帅帅也是她在家亲手勒死的。此时阿香已经吓得六神无主了，于是女主拾起她留下的那把刀，送她去了西天。次日铃声再次响起，这次闹钟没被挪到客厅的桌子上，水池中放着昨天的那把尖刀。女主望着镜中的自己，狡黠地笑了。故事讲完了，估计很多朋友都没看懂，下面我给大家解解惑吧，不然又要挨骂了。其实女主是双重人格，白天的她善良人格占据主导权，每次当画面变黑失忆后，她的另一个人格黑暗人格就出现占据主导权，而她的善良人格根本不知道自己还有另一个人格存在。当她的男友、酒吧店长、医生想给她治病时，黑暗人格得知这些人是想消除自己这个人格时，愤怒的黑暗人格抢占了主导权，将这些人全都杀了。但缺心眼的阿香不知道啊，还傻傻的想报复女主的横刀夺爱，想让女主的善良人格以为是她杀了人，从而逼疯女主。她哪知道这些人本来就是女主杀的，只不过是那个黑暗人格杀的。她的善良人格并不知道，最后作茧自缚，不但没把女主逼疯，还将女主仅存的善良人格全部抹杀，最后只剩下一个黑暗人格占据了所有身体。所以说千万别把人给逼急了，有时人被逼急了，不光会和你拼命，还有可能激发他的隐藏人格，让你死无葬身之地呀。好了，大家如果喜欢我的视频，可以在微信里搜索我的公众号宇哥讲电影这5个字，点击关注后就可以第一时间收到我推送的最新视频了。喜欢宇哥的视频请订阅关注获取第一时间更新，对了，还有别忘记转发哟。